微波炉通电正常，就是不加热。像这种情况呢，不一定啊都是高压部分出现了问题。我们看这一台啊，你看就是可以通电，然后呢打开上面的开关，你看也可以正常运行，灯光、风扇包括声音听着啊都是正常的，可以运行。但是呢就是不加热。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下像这种故障的一个维修方法。拆开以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微波炉这一块呢属于是高压部分，这个是高压变压器，然后是高压保险、高压电容，这个是磁控管。其实呢，像微波炉不加热，像这些高压部分坏的几率是比较大的。但是呢，这台微波炉啊，我已经检查过了，这个高压部分这些元件呢都没有任何问题。但是呢，它就是不加热。遇到这种情况呢，首先你看啊，把高压变压器上面这两条线，输入线给它先拔掉，拔掉之后，然后呢，把腕表给它调到交流750伏的档位，然后呢，把测点笔分别给它插入到这两个插头上面，来检查一下，看一下这个微波炉上面这个电源板给这个高压变压器有没有输出电压。好，然后呢，给它通上电，再打开上面的开关，让它先运行起来。好，然后看一下这腕表上面，你看没有220伏的交流电，没有电呢，这个高压部分肯定是不工作的啊。现在啊就可以判断出啊，它这个问题呢就是出现在这块主板上面。我们给它先拔掉电源，先断掉电，然后呢把这个主板给它拆下来。主板没有给高压变压器供电，其实呢像这种情况呢，这个主板都是有一个通病的啊，上面一个小元件坏的比较多的。我们先把这个主板给它先拆出来。主板上面这3个黑的是继电器，它是控制给高压变压器供电的。像刚才我们测量它没有电压输出，像这种情况呢，一般都是这个继电器坏的是最多的。继电器你看啊，这是3个排列在一起，其实呢下边这个坏的是最多的。我们呢现在把最下边这个继电器给它拆下来，然后测量一下，看一下到底是不是它的问题。这个是格兰仕的12伏的继电器，在这2个角上面给它先接一个12伏的电，来听一下这继电器有没有细核的声音。其实呢不需要用腕表，直接这样就可以判断。听不到细核声音是吧？我们来听，没有任何声音，就说明啊这个继电器就是个坏的。然后呢我找了一个好的，我们再来测试一下，你听一下这个声音，听有细核的声音是吧？而这个坏的没有，就说明啊这个已经坏掉了。现在呢把这个好的给它装上去，我们来测试一下。换好以后测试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把这个铁壳给它扣上，不然的话这个东西啊辐射非常大。我们还是选择快速启动，然后来看一下，明显啊你听着声音比较沉闷，沉闷呢就说明啊高压部分已经启动了，开始工作了，已经不像刚开始这个声音啊比较轻。OK， 到时间了，我们来看一下，你看已经热了是吧？非常的烫手，说明啊这个微波炉就修好了。